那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就是觉得昏昏沉沉，然后觉得有点头痛，然后快筛的时候竟然是阳性哦，我自己也都吓了一跳，想说一切都来得这么突然，这么无声无息哦。我是在刚刚快筛阳哦，那其实就是一直像刚刚就是这样子，就是喉咙觉得痒痒的。那我等一下会去做 PCR 确认。那一切症状大概从礼拜5开始，当下就是觉得喉咙痒痒的、痛痛的，然后有一点想咳嗽这样子，但是好像也除此之外没有其他的状况。那快筛也是阴性，到昨天还是持续就是类似的状况，那只是严重一点，然后快筛也是阴性。到晚上的时候就有咳嗽好几次醒来，然后因为大家都说这个症状好像咳嗽会咳出肺来呀，吞口水像吞刀一样啊，但是我好像还没有到这么严重。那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就是觉得昏昏沉沉，然后觉得有点头痛，然后快筛的时候竟然是阳性哦，我自己也都吓了一跳，想说一切都来得这么突然，这么无声无息哦，不知道何时何地就已经接触到病毒，然后染疫了。那等一下再去做进一步的 PCR 来确认哦。那也希望大家都能够平安度过，相信只要打满3剂的疫苗，其实也不用太过担心哦。大家都能够平安的度过最重要。那我也会遵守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规定哦。那也希望在这次的疫情中，大家都能够平安。很多人在问说，刚好柯文哲市长也是快筛阳，那我也今天快筛阳哦，是不是我们2个之间最近有什么接触哦？那我也要告诉大家，我们已经好几个月没有见面，所以人不是我台的吼，凶手也不是我。那另外就是我刚刚也发现，礼拜5开会的时候，坐在我旁边的邱志伟委员，刚刚也是快筛阳哦。那另外当天在旁边的虽然隔一条走道，但是坐我旁边的是林淑芬委员，还有Freddy 委员哦，林昌佐委员，他也确诊了。所以代表说，可能星期5在立法院开会的时候，会场里面可能病毒已经散布了，那大家也要小心，尤其是当天我们有喝咖啡，短暂的可能脱下口罩哦，是不是在这个过程中就染疫了也不一定，所以大家还是要小心。如果口罩戴紧紧哦，那我相信染疫的机会就会少很多，所以提醒大家还是要注意自身的安全。